分享三种高颜值手工。第一个，眼影盘油画，准备油画棒，我用的是48色的，很好推开，适合新手小白，混色阶段也很治愈啊。今天做个手艺人，抠眼影盘上铺底色，搓个小球压到底色上，葡萄格完成，就这样一格一格完成，听着窗外的雨声慢慢的抹出想要的图案，心情都变好了，太好看了吧。第二个，热缩片，热透明，一面粗糙一面光滑，粗糙面画喜欢的图案，因为是透明的，不会画可以用描的，用的是丙烯马克笔，这种免按压式的真是节约时间，画好的图案剪下来打孔，用热风枪吹吹，填鸭风挂件完成，还可以做姓名第五排。还想给你们示范个手链，算了算了，好玩就是了。第三个，串珠包包，都是爱心的珠子，我的少女心啊，每一针都是一幅画啊。串串的方法也很简单，四个四个一组，两片合起来安装包链，清透感串珠包包完成，一起 get 好看的手工吧。我看到满天花儿